全國人大常委會副委員長王晨早前就關於完善香港特區選舉制度的決定草案作出說明時表示，將採取決定加修法的方式，先是全國人大作出決定，明確修改完善香港選舉制度應當遵循的基本原則和修改完善的核心要素內容，然後授權全國人大常委會根據決定內容修改基本法附件一和附件二，之後再由港府修訂本地相關法律。依照憲法第六十二條第十四款規定，人大有權決定特別行政區的設立和制度。根據基本法第158條，本法的解釋權屬於全國人民代表大會常務委員會。基本法第159條就列明，本法的修改權屬於全國人民代表大會。根據上述條文列明，人大是擁有完善香港選舉制度的主導權，基本法附件一和附件二都屬於基本法部分，因此中央對兩者進行修改符合基本法規定。實際上，中央主導完善香港的選舉制度不單止符合法例，亦有國際先例。全國港澳研究會副會長、清華大學國家治理研究院院長黃振文早前就曾經指出，英國作為一個單一制國家，之下各個地方的選舉制度都是由英國中央政府決定，以自治程度最高的蘇格蘭地區為例，它的選舉制度就是由英國國會1998年通過的蘇格蘭法例規定的，包括蘇格蘭地方議會的選舉如何進行，蘇格蘭地方行政長官的產生辦法都是由英國政府決定。